音效卡是这一个，这个是网红音效卡是网红3号。这支麦克风的敏感度还蛮高的，蛮高的。好，它费用不会很高，然后它敏感度很高。哦，整个感觉是还不错的。这2个人在一起，你说要嫁个或许，不是你不喜欢甜言和蜜语，只是你比较实际。2个人一辈子不分离，你问我好在哪里？不是你不期待永恒的恋曲，你说最美的爱情叫做回忆。为何连分手都不跟我争吵，撂下一句话就想逃跑，让我爱难平衡难消，情难灭梦难了，心难过你却放手，一了百了。离开我你说是为了我好，可知道这句话伤人不少，就算忘不了没有大不了，反正一切都不再重要，我的心既然你全都不要，何必再继续让彼此困扰，斩断纠缠的爱从今就一了百了。离开我你说是为了我好，可知道这句话伤人不少，就算忘不了没有大不了，反正一切都不再重要，我的心既然你全都不要，何必再继续让彼此困扰，斩断纠缠的爱从今就一了百了，斩断纠缠的爱从今就一了百了。好，这首是嘉玲想要害我的歌曲哦，嘉玲，这首歌曲啊，信乐团的一了百了啊，好，信乐团的歌曲一了百了。